中国的工人苦啊，中国的工人一辈一个人干了几辈子的活，同意拿着了啊。当我把自己的青春都献给了祖国的时候，到最后我们发现我们成了奴隶，一无所有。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丧失了生产资料的占有权。我们要想成为主人的话，我们就必须得占有生产资料。这种生产资料就是社会主义的公有制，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是资本主义的私有制了，所以说我们工人成了奴隶。首先大伙这个看看宪法，宪法的规定呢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工人阶级领导的以工农联盟为基础生产资料公有制的国家。让我们大伙儿现在再看看生产资料是不是公有制。现在的生产资料呢不是公有制，是私有制为主。这样的话呢，这是我们成为奴隶的经济上的原因，是不是？你看看，要想当时毛主席的年代是生产资料公有制，现在邓小平这个年代是生产资料私有制啊，就是生产资料的私有制，是我们工人阶级丧失了当家作主的权利，是吧？我们工人阶级要想重新成为主人的话，我们只有一条道路，那就是夺回生产资料，重新占有生产资料，使生产资料使公有制再次在社会上占据主体的地位。除此之外我们没有别的办法，是不是啊？我在座的各位工人也就有的都喜欢下岗多少年了，我们已经做成为奴隶多少年了，可是我们不接受这样的命运，我们怎么办？我们就是要求解放，要想成为生产资料的主人，大伙只有团结起来，人多力量大，重新走社会主义公有制的道路，只有社会主义才能救我们。怎么救呢？咱说工人阶级们，我们今天在座的就是这么多人，我们一天做一个工人的工作，那么我们半年下来呢能做千百个工人的工作，人多力量大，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工人阶级的劳动权，就是我们工人阶级下岗了，那么我们的劳动权就被剥夺了。但是谁有权利剥夺我们的劳动权呢？没有，就是只有全国人民代表大会才能做出一项决定，让你工作或者不工作，政府没有这个权利。但是在现在我们工人阶级下岗了，是政府决定的，政府这项决定就是违背宪法的，是不合法的。只要我们工人人多力量大，我们勇敢地站起来宣布，你这条力量不合法，你补偿我们的历史现状，我们在历史上所亏欠我们的医疗、养老、住房，所有的历史欠账和历史工资，你们都必须得还给我们，是不是啊？必须得归还我们的历史欠账，是不是啊？第一，我们要勇敢地发出这个吼声，还我历史欠账。第二，还我历史工资。还我历史工资！我们这么多年为社会工作，我们拿的是低工资。我们拿低工资的目的是为了什么？是为了建设社会主义的祖国。咱现在这笔钱被资本家占去了，怎么办？还给我们！你们不还，我们就打倒你们！咱们这样，工人阶级当家作主。社会主义总有制万岁！大家要记住，只有社会主义总有制才能够救我们。我们要想不做奴隶，我们只有捍卫社会主义总有制。第一，要回我们的历史工资；第二，还我历史欠账；第三，提高我们的生活待遇。我们要求和社会发展共享成果，社会发展多大程度，我们工人的生活就提高多少程度。对我们不要劳动法规定的那个，劳动法有一条规定说有一条最低工资待遇，是不是啊？那是剥夺我们工人的制度，我们要达到这样制度。对，要说什么呢？今天社会发展到十块钱，我们工人就有权利享受十块钱，今天明天社会发展二十块钱水平，
我们就有权利享受20块钱水平，我们绝对不会享受那5块钱的最低生活标准，我们不干。对，啊，我们就不干。我们是正义的挥手。是的，咱怎么办？我们就团结起来。我跟你说，今天我们在座的各位都是什么？都是活手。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只要我们一天做一户工人的工作，8年下来180天。我们就是180个人，大伙都这么做，是不是？人多力量大，就一定能够讨回我们的个人成果，是吧？是。再说大伙，再说大伙，各位今年都多大了？都60、70了，活都不够本了。可是我们还有孩子，我们还有孙子，我们不想让他们过这种生活，我们要让他们过一种幸福的生活。为了下一代不受苦。工人阶级们，团结起来！团结起来！为了下一代不受苦，工人阶级坚决不做诱饵。为了下一代，子孙不受苦，我们重建工农联合体。为了我们工人阶级能够永远的幸福生活，我们夺回无产阶级的政治主导权。就是说，从现在开始，我们要勇敢，勇敢地喊出，我们工人阶级要重新当家做主人。太好了！是要想重新当家做主人，怎么办？团结起来，革命！我们今后，我们不跟你们商量了。为什么跟你们商量？工人本来这个国家就是我们的。就是工人阶级当家做主的，我凭啥跟你们商量？我说的算，工人阶级说的算。工人阶级当家做主。工人阶级万岁！工人阶级万岁！现在这个世道我也看透了，我们要想过上幸福生活，得把老毛头请回来，得把毛主席请回来，重新让毛主席成为我们的神。我们不要共产党，我们要真正的共产党。现在的共产党是假共产党，是共产党，是吧？为人民服务是共产党。对，我们不要共产党，我们要真。我们在座的各位是什么？我们在座的各位可以说，虽然有的没在组织加入党，但我们在座的各位每一个工人都是真正的共产党员，是真共产党员，不是共产党，是不是？所以说，同志们，就这么多年，我们有过严重的教训，就是总想依法维权，但是现在中国的法已经是资产阶级的法了。你能用资产阶级的法维权成功吗？举个例子，你被小流氓欺负了，你找个大流氓来讲理，这个大流氓能给你讲理吗？不能，不能。所以说，我们工人阶级要想翻身解放，就得打破一个幻想。这个幻想是什么呢？就是依法维权。就是说，现在目前在全中国，中国地质工人维权的成功。不是靠依法维权，而是靠暴力的积极斗争。山东东营工人30000工人起来斗争，到时候国家归还了他们的全部历史欠账、历史工资，并且提高了工人的养老金和工人的工资。他们靠的是什么？是暴力的积极斗争，是不是啊？是斗争。我们的暴力的积极斗争。是不是啊？就是。还有一个大伙所熟悉的通钢，大伙知道通钢吗？吉林省通钢，通钢钢铁公司，当时有一个资本家要把它买下来，通钢工人奋起维权，啊，之后，哎，工人斗争了3天，之后啊，那个大老板来了，牛逼哄哄。你们都滚！我他妈是这场是我了。有一个勇敢的30多工人，去你妈的！一脚就把那个老板给踹死了。
这就是著名的轰动全国的通商事件。之后辽宁省委马上召开紧急会议，决定中央空港永远不进行改组，永远都是公有制。现在的工人，空港工人生活幸福，为什么幸福？他们保持了公有制。所以说也空港工人现在八个工头，要福利有福利，是不是啊？要养老有老，要养老。工人阶级非常幸福生活，可是这种幸福生活是靠什么得来的？是靠斗争，靠斗争得来的。我们要要。所以说，同志们，就是说，真理在我们手里头。你硬起来，他就怕。这些年来，贪官污吏之所以猖狂，是我们惯的。为什么我们惯的？因为我们懦弱。如果我们起来，大伙10万工人、2万工人团结起来，我相信小小的洛阳啊不在话下。到那些时候，不管说洛阳的工人3万人能够团结起来，那就不是洛阳的问题了，就可以说是会师河南、决战河南的问题了。那时候我们的胜利就不是河南、洛阳一个地方的胜利，而是河南省的胜利。所以说，同志们。从现在开始，我们放弃维权的念头，我们要做好阶级斗争的准备。现在这个社会什么社会呢？什么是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呢？我告诉大家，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就是资本主义，是最坏的资本主义，是法西斯主义。对，是不是啊？就是毛主席教导我们，修正主义上台就是资本主义上台啊，而且是最坏的资本主义，是法西斯主义。那如果这个修正主义上台，我们怎么办？那么我们就人民要坚决起来，打倒这个附着在这个假共产党身上的一切汉奸、外国叛国贼的集团。人们起来，打倒修正主义，就是我们的初衷。同志们，就是说，从1976年毛主席他老人家离开我们，我们到最后我们成为下岗的工人，成为奴隶，这根本原因就是修正主义上台。对，啊，修正主义上台，让中国共产党变成了共产党。怎么办？我们要把老毛头，也就是说，民间都说老毛头哈，但咱们现在要公开说是毛主席请回来。打倒修正主义，那么我们还是翻身做主人。翻身做主人。